小师妹，你现在多少斤啊？我现在80多斤。你现在才80斤，你还吃面包？来，你吃点大米吧。我不吃大米，你吃一点的。我一口都不会咽到自己的肚子里面去，因为我对我自己要求比较高。我的主食非麦全面包，近距离看一下面包的是不是特别的松软？松软不干不甜，不掉渣。现实产线发货，收到货都是新鲜一些，好不好可以看销量，收到货